我等在街上籌期，這事不知從何說起。現在已不是火紅世紀，死在街上一樣沒人理。我等在街上籌期，呼喊資本主義收皮。我等只是一頭石塊，滾在街上不會飛，也不會死。真相的音樂總是遠離903 TVB 等電波大戲，我等就走到大街上準備寫下真實的搖滾日記。在街上籌期，這事應一早發起。要是你想加入我哋，